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大爱一线观》。我们常讲啊，这个有些人呢，这个态度比较傲慢一点的，眼睛好像长在头顶上啊。可是深思起来啊，这也怪怪的。如果真的眼睛长在头顶上，那我们要看人的时候，头就会往下低啊。真是蛮谦卑的，蛮好的。所以眼睛长在头顶上，未必是大家想象的那样的一个事情啊。不过，基本上现在大家都是这样认为。确实，眼睛绝对不会长在头顶上，它长在这个位置。除了眼睛长这个位置，它有它特定的这样的一个思维啊。你看看，眼睛在这个位置跟耳朵，它是一个水平啊，是大概类似的一个状况。然后，耳听八方，眼观四方，这个整体的我们对周遭环境的一个了解，当然就会更好。那鼻子为什么又要在嘴巴上面？鼻子难道不能在这个下巴这个地方啊？当然不可以啊，因为这样的一个情形的时候，它两个配合起来的嗅觉跟我们吃东西的一个安全性会产生很大的一个连结啊。如果我们吃东西没有经过嗅觉的话，如果腐败的一个东西，它对我们身体的危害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这些感官之间的一个排列位置啊，其实都有它深刻的一个道理在啊。所以这在地球上是这样，如果外星人是不是长着这样，显然就有它不同的啊那样环境中的一个考量跟安排。好，这个我们的一个五官中的这样的一个感觉啊，可以大家可以知道它产生嗅觉、听觉，视觉、听觉、嗅觉、味觉、触觉。这个触觉当然身体占的一个部位是比较多一点，但是脸上也是有触觉。好，那这些这个感官里面，大概对我们接收到外界讯息的重要性，它的比例是如何？不是说就是五分之一的这样的一个比例啊，是这样子、啊。嗅觉视觉占是我们接收到讯息的80%啊，主要靠嗅觉靠视觉，听觉是10%，所以底下的嗅觉、味觉、触觉只占10%左右。所以我们是非常依赖视觉的这个动物啊，这是毋庸置疑的一件事情啊。但是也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啊，我们观察事情啊，因为我们的视觉常常会先入为主的某一些的一个想法，我们就看我们想要看的东西，我们就听我们想要听的东西啊，这样的一个结果对于我们能够做整体的一个评估的一个机会啊，当然就会受到一些影响。所以我们要从这样的一个完全主观变成有一些客观的融合在一起的时候，这个对我们能够安身立命啊，能够处事啊很和谐的一个状况，是会有很大的帮忙。所以一定要多听多看了、啊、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啊。好，视觉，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眼睛啊，就传达出那个视觉的那样的一个背后的情绪啊，是非常重要。它除了接受讯息以外，它还会传达出我们内心的一个感受出来。所以观其眸子啊，人焉收哉啊。你只要看他瞳孔啊，这个人个性什么你还很清楚的，可是你看手机你看得到他瞳孔吗？看不到。所以少看手机啊，多接触人，这很重要。这位画家是16世纪啊德国的画家，叫卢卡斯佛纳特热尔啊，这位德国的艺术家，他可以看得到画出这样的一个肖像画。好，这也许只看到他眼神中的那样的一个情形啊。我们如果整体画把它摆出来给大家看的时候，大家看到这样的眼神，这有个镜子，镜子在这里。如果大家仔细看这个镜子的时候，我们把它稍微看得更清楚一点。看这个镜子的时候，这里面，理论上他拿这个镜子照，应该是照到他们的侧面呢、啊，怎么照出骷髅出来、啊，骷髅头出来？然后这幅画的这个后面这个地方，我们看得不是很清楚啊。这个勉强仔细看，这里有一个文字啊，在这上面。这些文字啊，就是在有点补强的意思啊，就是告诉我们说，不要太惊慌啊，这个就是我们真实的容颜啊，要平静以对啊，不要看到外表是怎么样子就是怎么样子啊，真正的那个骷髅，
这样的一个岁月生命，这才是真正的容颜啊，要去把握那个生命，要去珍惜那个时刻，做出很多的事情。所以那种对岁月对生命的那样的一个提醒啊，这个骷髅头常常是在西方画作里面出现的一个东西啊。这位是17世纪啊，安东尼奥德斐雷达这位这个画家他画的。那这个里面有一个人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啊，那也有一些城堡啊等等在那样的位置啊，所以我们比较会去注意到，就是像这些盔甲，像这样的一个蜡烛啊，到底光热书本啊等等，这个过眼云烟的一个情形啊，那更让人家觉得啊，要提醒我们一点，这个城堡这里还有一个肖像在那样的一个位置啊，这是代表哈布斯堡，所以这是哈布斯堡王朝他定的，帮这位画家请这位画家画的，来表达大家要珍惜这个生命啊，岁月啊，这些东西都是啊，不可靠的。好，那这个骷髅头或者是这个泡沫，大家比较能够理解这个跟生命中连结啊。这位画家，这个画家姓名就不详啊，也是十七世纪的一个画家，他画的好，请大家特别看一下，这个有点忧郁啊，这个我们读得出来，骷髅头读得出来。啊，这里手里面又拿着什么样一个东西啊？这是什么东西啊？这跟我们刚刚讲的东西好像也不是世间的繁荣富贵所代表的那些金钱啊，或者是某一些享乐的东西啊，不是。我们再仔细放大给大家看，这是什么？三色堇啊，这个就是三色堇。所以这画作中里面都有那样的一个密语在那个地方啊。为什么这个男生要带着这样的一个三色堇？其实就是显示他告诉我们很多事情啊，要深思熟虑啊。三色堇在西方的那样的一个这个花的花语里面所代表，就是要深思熟虑。所以有时候你对你老板有点意见了，不好意思直接跟他讲啊。送他一个三色堇也不错，不过大部分老板大概也不会去问说你这送那个背后有些什么样的意义啊。好，三色堇我们给大家再看一下，医疗上我们会看到三个颜色，这是黑色，这是这个黏膜的粉红色，那么这里有一些比较深红色的这样的一个情形啊，这常常会出现的，意思就是说我们是出血，肠胃道的一个出血，那出血的一个点，那么所造成的一个影响，它有可能，我们会吐出来，那就是鲜血的一个容貌。但是呢，如果经过消化道，在胃里面，我们会经过胃酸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影响的结果，它会把血红素变性，意思就是说它的一个化学性质会改变的时候，它最后排出来会变成黑色。所以解黑便的时候，我们要想到就是上消化道的一个出血，尤其是胃这个地方出血，一个80几岁的一个。男性病人那出现的一个症状，他不会痛，但是会这个解黑便已经有好几天的一个时间的时候，当然这个临床的医师啊就会跟他验个血，看一下血红素会不会低啊，确实血红素也低，所以有一些头晕的状况。所以年龄大的病人头晕，我们一定要找他背后的原因，是血压的问题吗？或者是贫血的问题，这都是需要去注意。所以检查出来这血压是正常，但是血红素是低的状况，那给他看哦，果真是里面有溃疡的一个情形。所以胃里面，因为我们本身的虽然是有黏膜的这样的一个分泌来保护我们的胃壁啊，但是基本上在这里我们也有分泌很强酸的一些东西啊，再加上外界有一些环境的一些影响，会使得它产生溃疡，这个溃疡就可能深下去到达我们的血管的地方。所以像这个病人他并不是太深的一个位置啊，所以表浅的这样的一个溃疡就给他做局部的一个这个治疗，包括可以打针的治疗，或者是局部给他抑制出血的这样的一个治疗的结果，这个病人的这个情形就已经得到控制了。严重的情形，这不是这个个案，严重的情形喷血很厉害的时候，用那样的一个夹子给他做这个克制他出血的一个抑制的一个动作。背后我们一定要了解这个有没有幽门螺旋杆菌的一个感染，不要只是用压力，那当然还要特别注意有没有吃药的一个问题啊，一直是止痛的药吃太多，这个都是年龄大病人因为其他地方的酸痛长期吃的结果，造成这样出血的可能性是非常大。那
如果有幽门螺旋杆菌，那我们就给他这个一段时间的这样的一个治疗，也能得到好的控制。所以那些症状一定要把握住，揪出背后的原因。感恩收看。